等一下哦，你刚刚编号是几号啊？生可能要跳一下一会啊。34。刚才我们没有人叫医护吗？有一个，我看一下哦。我想说在医院门口就没叫了。学长哎，怎你样？有一个单可能让你接，刚刚有一个突然倒在医院门口。哎，马杀鸡！医院门哎，口，好，我回红去。色的，没有没有，医院门口的真我的救啊，了，有一个很远真的我的没哎，有接。不要乱看，不是啊，红说你的色那个大衣啦。的，啊，因为常常见血，所以穿红色的比较看不出来。你说那个9号是他那个绿色的是什么？不是？对，9号上面是去那写的个是吧？GPS。那个谁，哦，红色的九号是阿内花打裤聪啊，明啊。哦，是衣服，是衣服吗？那你只是表面受伤啊，还好没伤到内部啊。脑子啦，马脑子萨，可能有一点，你检查一下啦。马萨基，你是想当球啊？没。然后休息多久啊？吊点滴啊，帮你包药啊。不过可能你内衣要脱掉，没事马杀鸡啦。在这哎、欸。我看一下哦，他不在了，他不在了。小心肝，该不会也是渣男吧？什么东西？没事叫人脱内衣。不是啊，我刚刚看到你整个是胸口上满满的血迹耶，像出血。就只是表皮擦破啦，大面积而已啊，这还好。因为刚刚前一个病患他是中了3枪耶，我直接带去手术室开刀。嗯，蛋蛋还在吗？谁还在？中枪有中蛋蛋吗？没有啦，我们现在没有再乱切蛋蛋了啦。我们的泌尿嗯，科医不是师已说经，切蛋蛋，我们泌尿科已经没人了啦，几所乎以都看得到你呢。都是他。是谁？不知道欸，好像是嘿嘿吧。对啊，嘿嘿。嗨。那你就是大面积挫伤而已，这样3000块，那你躺好再去柜台结账就好了。那么贵吗？小心肝。什么东西？有那么贵的吗？你不要乱骑摩托车，摩托车真的不安全。你开不过你车。擦完药啦，你休息个1个月啊。好。好哎，啦。对面那个病患是谁啊？腐女啊。腐女啊。啊？腐腐女，女，上次差点被你坑钱。哦，对不腐起，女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胸部挫伤是2500，我看错了，抱歉。腐女是谁啊？我上次不是打了你吗？腐女，我上次不是不小心把你当外星人打了吗？你该不要再给他一拳吧？哦，就是他，就是他，就是他。我就是怎样？他，就是他，就是他，报警！哎 欸，我不是有给你药费了吗？小心肝，我先给你，好直接啊，给你就好吗？对啊，我再给你一些换的药啊，你自己小心啊，2个好了。医护小姐，可以好了吗？哎呀，可以那了，可个以如了，差不多果了，药掉了或都是帮你怎留样，你柜再自己台。包哦。有看到药你吗？这样擦药是1000块啊，啊，绷带你要买几有，我个？看到了，等一下。好，你慢慢来。好，有了，对啊，你再我自己小心。哼，本来小擦撞，慢慢骑，我听过你的司机呀，你慢慢啊，开我的啊，司油机，门不要吹到我本来底就啊。开车，
人都没事。我跟你讲，我每次救到的人几乎都是摩托车，你自己要小心。市民都是不看人的，直接撞你了。啊，不然就是垃圾桶会跑出来撞你，你要小心。啊，我想说我骑摩托车比较稳。可是就是你会飞出去啦，很危险。来啊，戴安全帽。你身上是不是有啊？没办法，安全帽没有包，包到你的胸口。有九个就好了。好。好啦，那就送你到门口咯。嘿，嘿，嘿。我刚出车祸，现在准备出医院。哎，你在哪？你看这个高超高哎、欸，干嘛要穿高跟鞋啊？你人怎么又换衣服了、啊？对啊。你要不要换啊？每人啊，好看、欸。每人都这么瞎爬。对啊，你要不要也换啊？那你就换一件黑色的、欸，这样躲在草丛就不会被发现哎、欸。你跟他说那是，如果他想换，你可以跟他说那是几号啊？不然每天都穿蓝色的，不很忧郁吗？这个好像就只是少个几号就有这个了哎、欸。好，我等一下去看看。好啊，好啊。哇，今天赚好多钱哦！出去哦，好好慢走，来去消毒，消毒消毒。哦，晚点还要把那个杯垫的格式那些重新改一下，因为之前没有，没有那个那个啥，签名，嘿，签名。在发呆啊？啊，我在消毒啊。怎么了吗？没有啊。在偷笑吗？对啊，我可以拿那个消毒，好大罐。哎、欸，你没有买这个吗？没有啊，我那天就买一个球棒，一根球。哦，对呢，然后当球，对对对对对，想起来，知道啊，我那天还知道啊，我那天就是叫你去武器店买啊，结果我在想说会不会马上出事，就真的出事啦、啊。你我只是想打球啊，对吧、啊？我们来打球，你当球这个意思啊？哦，对啊，不小心误会到他了，那天后他就没跟我联络了。哦，难过了吧？从小到大没有被女生打过之类的。应该很开心啊！哎、欸，真的吗？爱的猫女嘞，还没有还有放出来过吗？我一直出事，怕他一起出事。哦，好啦，也是啦。你看我的新刺青，我有看到啊，你的脚上啊，刚刚有看到啊。应该比较有特色吧？不然都好像有说有说我跟小五很像。对啊，因为都马尾嘛，而且你刺在脚后面不会很痛吗？就那边被刺到好痛哦。撞吧。这是刺什么图案啊？还没兴趣。他来给我一个酷一点的，酷一点的。我们修车行就是要酷一点。你不觉得我穿得很像修车行吗？很像修车。你今天穿这样比较好看嘞。对不对？之前。比较不像。之前太正式了，想说，而且蓝色、白色躲在草丛不能听秘密啊。黑色不会被发现吗？不会啊，我来来，我带你去，我带你去我外面。那、啊、你小心哦，你跑一跑，不要伤口裂开哦。再修一次、啊。我最近都会躲在外面，学猫叫。没有啊，学猫叫啊。猫叫。对啊，就像等一下、哦、我跑一次。你看到前面的草丛有没有？谁偷我车？然后就在这边。哎、欸。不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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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在哪里啊？我跟你讲，我不去，我不去，孙哥你载他去。哈哈哈。我在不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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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或者在喵。你想象，你想象你前面有个键盘，按 Q。Q 是掩蔽，哎、欸，你就可以躲在这边、哦。不过这边就很容易看到你啊，因为你红红的啊，所以这样比较好。欸、
因为最近医院真的太无聊了，我都会跟学弟在边，有人经过就是喵。没有人偷尿尿吗？你有喝过尿吗？没喝过啊，没过啊。我是有出。有人站过来，你就要小心。对，很恐怖。不会啦，通常来医院的几乎都是停在门口或者是那边啊，很少会直接撞到这边来啊。怎么了？啊，你的车呢？我车不见了。哇！刚撞完，我也不知道。你是骑什么车啊？刚好看着像轮子的，是你的吗？是我们车厂的机车。哇，那个好像不太好转弯啊，是吗？可是我驾起来蛮稳的啦。真的吗？你没什么说服力。没有啦，我是没有看过你骑车开车啦。开车比较不稳啊，我开车撞到我都快挂啦，头好晕呢、欸。就好好。虽然骑机车直接挂掉了，但是是第一次。你可以先在修车行，就是做到你开车稳一点再换工作啊。那我其实觉得修车行很适合不会开车的啦，不然你也存不到钱，啊、一直修。修车行应该很多三宝，像我这样。对啊，修车不用钱。有人就是说修车都是三宝去的啊，然后医护都是神经病来的啊。为什么？为什么医护？哇，血压超速哎、欸。没办法，你看就是在开那么快，我之前被阿公就是这样子，我出勤，他、啊、只是转个弯，就是太早转弯，要到下一个路口转弯的时候，我只是倒退。然后被阿公一个300的时速撞下去，然后他说我撞他，然后车修车钱要3000块，然后跟我要。哇，惹谁都不要惹阿公啊！真的，而且人家明明有，你看一个，人家明明有痔疮，阿英要开那么快。哈哈，哎，警察抓得到那些超速的吗？抓得到啊，一下就不见嘞。对啊，一定抓得到啊！可是有时候警车跑的速度比那些车还快，还慢。对啊，抓不到吧？我要带你去车厂还是车库吗？我可以带你一程啊，或是你的上班的地方。有买车吗？啊、去找马莎基好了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不过应该被调走了。那你可以叫他来医院接你啊。看一下马莎基在。马莎基不是计程车行的吗？哦哦哦，找人玩啊！哦，到处找人玩啊、哦！车厂，车库好。车库往下走啊！拜拜啊，不要，不要跑，怕伤口裂开啊！啊！他开车会快吗？我看他的那个啦。欸，修开车功力真的是了得啊！就只是比如说，这边到这边的距离，这边的距离啊，我直接实际演练一次好了。我那时候是看人家的 VOD 剪的精华，我就盖好了，顺便带他下去。有吗？还是我带你去车库？我走过去就好啦。没关系啊。没有回我。那我先带你去车库啊，那边也比较有人啊。安全带哦。有。
哇，很近呢，谢啦。很近啊，好，不会不会。哎，我可以去示范呢。又比如说，那时候我看到，真的是笑到我的腹肌都出来了。那就是，人拉请他修车嘛，他就是拉修好车要上那个上去车子这样前后动就修好了。啊，他修好一上去是这样子，往前撞，然后再往后撞，这样子。然后他修好之后，人家车又剩下50几趴了。他干嘛？要打我？啥回？怎么了？说的是另外一种开车，什么开车？他会开。对对对对对，帮蓝教育修的那一段。啊，还说什么？那个是谁？小雨吗？赶快推一点啊！就那一段啊，那超好笑。你是说开跑车吗？还是开什么车？就输入法。哎，禁止抽烟哦，这边禁止抽烟哦。哦，对不起，还有你，禁止抽烟哦。哎，这样就好了，哎，不用推他嘛，哎，禁止抽烟哦，禁止抽烟哦。哦，不用撞他们啦，只要走过去凶凶他们就好了。哎，不好意思哦，这边禁止抽烟哦，这边禁止抽烟，滑手机哦，滑手机要管。哎，这边禁止把手放在这边哦。到底怎么了啊？啊，出事啦！你不买车吗？我想说一次就是买好的啊。哎，不好意思，禁止抽烟哦。还有你，哎，你是看无哟？哇，又升怪了，存到100万没有啦，我其实可以买，我要买医护的那台车啦，救人也快一点啊，又可以跑山。不，又错了。哎，这边禁止讲手机哦。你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你要干嘛？打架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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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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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当然是要，不知道欸，如果之后真的。我还在想啊，我医护到底可以做多久啊？看，明明不珍惜生命，花一些钱，花一些代价，啊，也有打在公告上面，啊，却被说黑点。呼呼呼呼呼，没有啦，我觉得是节目效果啦。啊，你动那些大手术，又没有保险。又没有什么医疗险，全额给付之类的。我是怕换工作啊，所以我在犹豫啊。可是修车行我也开始觉得还好，主要是因为我没有自己的车啦，没有出去跑一跑，所以可能对修车这个还 OK。啊，警察我一定不考虑啊，警察我就太累了。
计程车的话，搞不好还可以。我觉得计程车，你可以载载客人，这样还有主动赚钱的这种啊，还 OK，可能就改成计程车吧。不过这样计程车好像买摩托车比较好啊。啊，但是我还是会坚持是开公务车啦。那边那边，这边不能抽烟，有种打架啊。会跟别人开车吗？你是说开什么车？你是说开18禁的车吗？会啊，一定会啊。只是目前鬼岛这边，我不太敢乱开枪啊。我上次光是那个什么，有人说什么尿尿用保特瓶那个，我就开得很严重的车啦。计程车要人，没有计程车的话，你那个是叫玩家的，你可以载 NPC 啊。我是有开五间店啊，哦有有有。得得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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哦，迅速救人。哎，怎么又是你？刚刚才叫你走，你又回来了。哎。你。来当神经病的。想到什么计程车？哎，那个是哦，不是，就可能动了太多手术吧。你不要装作没事，你是不是要准备抽烟了？吸烟有害身体健康，请远离毒品。为了你的家人，为你的朋友。说什么？他骂我吗？我刚打他哦。你骂我吗？搞不好他是他的双胞胎。啊！不准抽烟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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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！来呀！嚯！嚯！来呀来呀！去死啊！抽烟，睡觉啊？还睡？起来！不要睡了，不要装。好，他睡着了。啊！播个广告啊，等我一下哦，我伸个懒腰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准抽烟哦。哎、欸，我刚看这么有人啊！安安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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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哎、欸，其实我可以说，哎、欸，我按到没？
我可以说这时候切蛋蛋啊，以备不时之需，有没有？来切他蛋蛋之类的。中间有尸体，那感觉是刚刚把他们赶走，结果有人撞出去，然后就是出车祸了。繁星如果想换工作的时候，可以买房子、绷带。哦，对耶，我可以存大量绷带了。再看看呐，我觉得计程车的剧情很好笑啊，不是计程车啊，那个医护剧情很好笑啊。难得，哎，医护应该是目前合法开砍的职业吧？有没有？医护就是你可以目前合法动刀的职业，享受这种感觉，对啊。可能就是为了拿刀而不离开医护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你又想干什么？要打架是不是？你拍照嘞！你拍照嘞！啊！晚上走路是干嘛？你最近等一下哦。我最近有知道黑帮的事情吗？我不知道啊。啊，小五有跟我们讲说要小心，就是去远离那个哪里。如果有人在珠宝店附近或者是银行附近叫救护车，要小心而已。要先确定一下怎样，然后再下车就下车看看。小五只跟我讲这件事情啊。其实搞不好有很多剧情，我自己都不知道啊。下雨了，下雨了，下雨了，下雨了。搞不好就是，真是要闹到很大，闹到医护这边来，我才会去了解说发生什么事情。不然可能你看黑帮那边闹完事情，黑帮如果跟像就诶、欸，黑帮跟如果计程车闹起来的话，啊没有人伤亡，只有到那个警察局的话。还、啊、有这个在医护的，一定不知道剧情发生什么事情啊！中间的尸体处理不了啦，那个是 NP，那个是市民啊，我也救不了他。我过去如果去抢救的话，搞不好被撞的是我诶、喝咖啡，来聊是非吧。我先拿下面具。这是黑衣，没有，这里是厨房。欢迎来到鬼岛最大厨房，中国厨艺训练学院。等到钢铁人上任院长之后，这边就变成餐厅了。啊，已经7点了诶，好快哦！那是不是该休息了？哎，22，还好诶，平常之前这时间都已经满人了诶。啊、哦，花痴母之母，还是你们想看这个熟悉桌布？我们开着看吧，看一下哦，可不可以这样搭？这个再加这个，哒啦，我们来一点点喝看。嘟嘟，baby 下嘟，baby 下嘟，baby 下嘟，
你必须。哎、欸，他自己吸耶，好特别哦，屌哦！你好，咚，吻合。现在等事情啊，我能做的事情都做完了、啊，玻璃也不用擦了啊。啊！把那些抽烟的人赶走了、啊。开始。嗯，我自己都打哈欠了，困死了。我最近作息又要调回来了。一样就是早上，《鬼灭之刃》的妹妹吗？对啊，是妹妹。啊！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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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完了，我伸懒腰伸到有点抽筋，你们会吗？就是伸懒腰伸到就是好像有拉伤那种感觉。啊，有时候打哈欠打到我下颚会那种卡住。痛啊！滑手机，哎、欸，还是我可以改成动图，就是画他眼睛闭上。我晚点再试试看好了，就是画一个他眼睛慢慢闭起来的样子。好好好好好好。咔一声的感觉，对，就是要找到那个咔一声的，然后你的下巴就会好了。不会，我跟你讲，你一定要体验一下那种感觉，那感觉卡住你会觉得很痛苦，你一定要把那个弄掉，你才会舒服。我吃不下。Baby shut do, baby shut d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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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o. 啊，看一下有没有更新小趣事啊？看不懂英文，跳过，跳过。他是在发传单还是？哎呦靠！要吓死人！哇，那只狗！吓死人哦！啊，怎么又是这个啦？可恶，没了吗？有了有了，哎、欸，照掉，都脑转。好猛哦！还好，那啥，躲雨哦，哎，躲雨哎，好可爱哟，哈哈哈哈。哇，那么可爱啊！这个 A。
哇哦！哇哦！哇哦！哦，原来是只猫哦。哇，那蹭呢？哦，为什么爆？哎，他只用丢的哎。哇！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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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了，应该没了，没有新的东西看了。哇，他用他的身体在洗脸呢。你是不是离太远了？要开近一点。喂，啊，你怎么这么久？现在怎么了？早啊。为什么？那有什么事吗？什么事？那我去载你们吧。哦，我等下搞不好睡着嘞，真的是我热到，会不会中暑还是热衰竭啊？我打第几次哈欠了？你咋？为何不先吃奇怪的食物？说这些哦，宠物饲料吗？没有啊，有些像这个浓情巧克力，这是哪里来的？暧昧的感觉啊，心动感觉，这个就是，它虽然说是正品啊，可是我就是留着不吃啊。牛奶是解酒的嘛？啊，因为这些巧克力、杯子蛋糕、三明治都不太少了，好像就是汉堡比较多。啊，可乐也喝，那个可可脂也补很少。我会买这么满的原因是因为我要防止有人卖我面包啊。如果他真的说你可以先吃一吃，那我顶多吃个两，最多也只能吃一个面包，就买一个面包啊，有没有很聪明？为什么有养殖鸡？学弟给我的啊，柜台有个学弟啊，他原本是做那个屠宰场的，然后之后就是给我了。因为我说这个鸡可以拿来炖鸡汤啊，有的没的啊，习得啦，对啊，不是他来我还是会跟他买，只是说我买的东西不会很多，
做善事可以啊，可是要适量啊，你不能就是说，哇，你好可怜哦，把全部钱都丢下去，没有这种善事啊，对吧？又不是买什么紫色的衣服，让对方买一个跑车之类的，又不是邪教。阿明是正常人格啊，阿喜德是那个啊。不是阿明才是正常人格吧？不是啊，他我知道啊，可是。啊，所以7岁的叫什么名字？啊，正常人格的叫什么名字啊？我怎么记得那时候他们都说他叫习德啊，然后阿公就叫阿明，对吧？我没记错啊。哎呦，这个院长的腰很棒哦。哦，7岁是喜德，正常叫喜德哦。安内哦，啊，我觉得等下我要快睡着了，我等下打个卡下班去睡觉，然后看早上可不可以再画画。哎，半夜起来剪个片，然后早上画哎，画，院长完啊，美。喜德啊，我阿明啊，你看，他我叫看阿你像明是阿啊，明啊，对啊，咋地啊？脚有没有好一点啊？可以开车来。我知道啊，我期待你站起来啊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不知道啊。行的行的，站起来，大家在一起喝一杯，跑个山啊。M 有问题啊！你们今天不是要那个标案吗？对啊，刚刚在谈这个事情哎，等会啊！啊。行行行。哇，我爱丽丝梦游仙境那只大白兔已经加32了，欸，天啊！角色变帅了，没有啦，就只是换衣服而已啊。看，果然是人要衣装啊，衣服穿得好，那个人也会变帅啊。很多那种减肥瘦身的，其实他也没减多少，然后穿个西装就感觉就变很瘦啊，懂吗？还有像之前那个谁。装茶花哦，不是就是请一个日本相扑吗？啊，然后他不是说试喝一个月，然后不是说明显变瘦吗？可是明显变瘦，他还是穿西装，他没有把那个整个身体露出来啊，知道吗？他就是故意就是还是穿西装显得很瘦，然后实际上是有。他是说有减肥成功，可是你少1公斤也是减肥成功啊，啊实际瘦多少没人知道啊，帮我去换一套迷彩装好了，换个迷彩的，然后趴在外面，然后再戴个猫的头套。可以如果之后喵拿到的话，我们再好好优待你啊，对不对？喵，没问题。旁边谁啊？点点嘛，货呢？哎，院长，货什么时候要缴啊？是今天吗？今天吧，还是明天啊？明天吧，啊，没好像关是系啊，明我先天。拿给你啊。
我身上还有货哎、欸。啊，那明天好不好？那你给我，你拿146个好不好？好的好的，我去拿给你。那大麻我有啊，他怎么跟我要？院长在玛丽安娜是不是啊？哎，对啊，他固定要上供给我的。啊，他也真是辛苦啊。搞了，我现在都不用自己去进货啦，舒服的。但那个他进的货我都没有拿出来用啊，因为不太纯啊。我现在还是说我自己最早啊，库存的、啊，最早自己那个四川的库存。啊，我那边也有库存不少，那边库存大概。啊，有需要的话一起抽抽。M 问题啊。大概就是这样子吧，今天晚上就准备看看怎样了。面壁，我要当个透明人。那我觉得我应该适合穿短裤才对啊。哎、欸，如果是这么小孩子造型的话，我应该是短裤才对。这个是星星嘛，这是市民嘛，对不对？哈，对。没认错吧？哎、欸，你那个套套呢？他有上吗？他不是有去车库吗？啊，是吗？他有上班啊，只是下班没不知道。啊没事啊，我去找一下他好了，跟他讲个事情了。好啊，好啊。感觉是要讲那个依依的事情，他说要数依依。白痴哦，神经大。吓到啊！我突然声音变那么大声。好啦，也没有新的了。有哎、欸，冲啊！Fuck off! What's happening? Basically, I'm gonna like fuck try read a kid's poem and see. Fuck off! See what happens. This one's called
free blind. Fucking blind bastard. 哦，他应该是有得到一个病啊，就是会骂脏话那个。Fucking blind, come to death as well. Free blind, nice. 我忘记那叫什么病了，就是不能控制自己啊，他就是会一直突然。我之前在北车有遇过同一个人很多次，他会突然就是身体扭一下骂个脏话，他都会这样子。好啦，也没了。看桌布。欸，这靠。他晚上活动好像就是竞标那个黑帮，第二黑帮要竞标，所以现在刚说什么交货还是什么的。哇，你们听我声应该觉得很累了吧？对，我现在真的有点累。好啦，不然我先关台好了啦。感谢收看啦，我们看是晚点见还是明天还会开啦，那明天见好了。我好困哦。啊，怎么掌上迷豆子？哦，你是说当桌布哦？好啦，大家拜拜了。啊，我的花束，播放广告。